阿弥陀佛，见过为师还不行礼。陛下，那镇压猴子的五指山正朝天宫飞来。不必管他。呆，你这个倒霉的妖怪，500年了，就拿你先试试。哎且莫伤我猴儿，贼和尚竟然闯入我的内宅。大师兄，稳得之兄，快坐下，师父降妖就该回来了，一定要撑住啊。陛下，臣等奉旨观听，原来下界有位法师在伏魔，误伤天宫。哦，是个巧合呀，不必管他。好你个猴精孙悟空，快快报上名来。哼哼，俺老孙可是齐天大圣，特来降妖，来拿你项上妖头的。不必管他。如来